500分，500块，我爸，2块30块，500分，40块，2块40块，这样交了，500，过了完，那一个，我会了，500分就500分，是不是这样子？500分就500分了，是不是500分500分了？了解了，哎呀，多少分钱？多钱啊？哦，哎呀，真贵哦了，贵了，贵了，贵了，哎，贵了更贵了，贵了500分了，多少钱？500块，哇，贵价，那个贵价，那你玩死我，2天呀，哦，1000块，1000块，1000块很难的，500分，贵了来了。过几年500分块。对，也有500分。我这边去改，我点走路我都要去哦。500分，哎，现在100块100块。哎呀，赶紧出来消费的，500分是吧？家来，同事要来了，那家要来了。哎，过几年500分是吧？下山了，500。这样才是500分了，他们一样，他们一样。包钱过来，这个啥本来我这边东西啊，都不要来了，哎呀，鸡要来了，哎呀，喂，那鸡要来了，过几天500分500块下单了，我们呀500分，哎呀，不要来，不要来了，来了鸡要来了，我天呀，来看看，100块，不要紧的，这个不一样。辣椒来了，这种会过来了。500分，不要走。500后不来。这要值500块，下山了。500后，500块，500后不能来哦。不要走会员，500后不能会员，500块不能来啊。没呀，后来啊，多一点，对呀。8斤后来了，8斤再后来。啊，你讲咩啊？係啊，冇辦法。哦，現在300塊都嚟啊！咩啊？係啊！大把300塊。哦，這樣。大把哦。哦，這樣哦，300塊就係啊！過兩不就係啊！300塊。這樣呢係啊！貴以後貴在一台，大把是吧？係啊！冇啦係，300塊冇啦係，大把冇啦係。好啦。知道，还有啊，店是来不走的，知道。哦，为了发货哦，快去来购物，哇了，贵要来了，这家200块，家大货了，这个200块的，这是家的。那他标的啊，还有啊，现在还有啊，现在都是现在最标的啊，500块，这边的话是啊，8000块，8000块人啊，我今年啊最标的，最标的，来这最标的，最标的，来了标的，我就接，500块之外能买啊，我知道，500，呀，没贵哦。500后出来200块，500不能来啊，200块不能来啊，500后不能来，所以对吧？现在500后不能来啊，啊，不我所谓，回来我还不我，了解什么？500后不能来啊，我现在。多少？还没点不一样，
百好。袂使，条件才袂使。后边100块以后，可以啦。贵即摆贵啊，贵人要食贵的无？无人来哦。套住啦。多少银的？来了。250的。来了，这个你要不要小姐？这个条拢会起来，现在继续买起来。现在要这个要几条条啊？这个买200块了，2条200块了。1条算200块。1条现在100好条了。哎，100好条了，200块条了。现在有生意了，这个200块，200块呀。200好条不止200块，3条就是200好。这样500。200块不能买，200好，200块，200块不能买，500好不能买，3条200块不能买哦，200不能买哦。好啦，无就什么意啊？这两杯我贵了啦，我贵，有没有贵？这两杯哦，哎喽，贵了两杯，130两杯低啊啦，200好啦，150条啦，对啦，150啦，可以啦，来啦，来，准备还有5位啊，哦，来2杯150这块，再，我都可以啦，150这块，150，可以啊，大杯了，150不能买，不要150不能买，150不能买啊。150好不能买哦，150不能买哦。哦，这边2碗，是啊，这碗拢我哩食哦。啊，带我剩点剩的。对啊。这里有炒啦，我叫你过来，这里有炒啦。你好，直接炒起来啦。蛋我啦，这蛋我来蛋啦，这我是来这哦，我通知你啦。这个你要来几条啊？7包货啊，7包拢没差不多，7包对啦。100对啦，那个啊，哎，这样子2包150啦，150好啦。哦，150好对啦，要食我的就我的我袂，我袂付的，因为。哦，贵了够，2杯就贵了啦，200块。哦，多谢，多谢啦，500。这边讲我100块，人家500好啦。我贵好啦，哎呀，贵500好，200块3倍啦，3条到不啦？哎呀，不了啦。哎呀，不多啦，7条的啦，500好就500块对啦，500好啦。500好啦。好，算你啊！来过来，你来了，来带我去啊！你还没多鱼啊？多哩啊，多哩。来，你要什么？你要在哪里？你那边什么？这里啊，
了，来200块，这玻璃这拢无钱啊，正要哪有这里走起啊？哦，那小姐从100块买回来啊，来200块大货的，哦，200块，这玻璃不是新嘛？从天走起啊，200块，来交叉便宜啊，大腿，哦，味全的大货，哦，这样走去，哦，200块，哦，这都多钱啊？哦，小朋友呀，小叔叔啊，哦，来200块，来200块，哦，这里没有，大货旁边有无？没有无？大货。哦，你看这个谁啦？这样无条件的，来200块，200块，200块多一点，200，200块不要来，200两是吧？200块不要来哦，200块不要来哦。何必啊？500块了，200块来啊！啊，我们在这呀，下巴有，哦，没错，可以下巴，啊，你要可以下巴的，这样就会不花钱，晓得吧？不花钱3万的，那这个起来不了，就开饭，哦，还得全部3个哦，辣椒来了，下单，辣椒来了，3个来了，100块我爸会出来，我会先报警，对。我爸好了，哎呀，全部给贵了，剁椒了，我还往我爸后面，因为吃饭，不肉丸，那椒好不好？我爸后面我还有了，再广告给你贵好了，他给他贵了，哦，那个给他2块30块，我爸后面我妈对了，我爸后面我妈对了，来小姐吧小姐。哦，500块，哦，来，过200，来，到下3个，我都出来了，这个没有，还有这个，我说一下，我今天什么？1月6，下3个，最后我打班的了，10块，过200块，这个没有，你看超高，还有这个贵了。哎呀，细椒来了，辣椒来了，过去节啊，这个会过来了。我爸后面500块交上来，我爸后面了。哦，小肉是3单了，那这个到柜台了，下30块，会要来了，细椒来了，来2会要来了，哇天，10块过去节了，我爸后面500块出来，这个走出来，我们出来，10块，出来多少钱？来了，来了，来过去节啊，我不要来了，过去节啊，我爸后10块，我爸下3个，我爸500块不能来哦，我爸后面不了，500块不能来哦，哎呀，必须要来了，哎呀，那下3个以后，这个刚才说一下，下3个，来这样子，我爸后500块，我爸。我不要不让来，500块不让来，我爸后不让来哦，500块不让来哦，我爸后不让来哦。哇，鸡巴哎，他这边多少？这边为了大陆，大陆，哇。大货了，100块有了，100块100，哦，锅3头小猪了，烧全手锅，哦，来大货，哦，100块有了1锅，大货这个1锅啊，开始没了，哦，100块，啊，还有了，哦，大货是了，哦，开始没了，100货，哦，1锅100块有了100货了，哦，100块的，开始没了100货，哦，然后报100块就100货对了。要走出的，哦，来100块的，这边听啦，那多少头锅主要是谁开头？哦，10块100块，哦，100块对了，过来来，来10块100块，过完卖完了，来10块100块100块，过完100块过来来，100块，100块过来来哦，100块过来来哦，100块过来来哦，不要来，
跪下巴啦，我你干嘛？阿未食了哟，哎呀，这个排骨嘛，对啊，你准备来，你别怪，我那个包过来，全部四条来，我以为400好啦，300好你啦，哦，白菜鱼啦，哎呀，要300好，食我算，这两条差不多，白菜鱼300好，这两条算8条你啦，300块300好啦，我这无多，我买我做啊，2块钱，10条你啦，300好就300好，哦，没错没错没错呀，这样300，哦，就是3条300，我买我买，我贵300。落啦，大地啊！刚才也不错些，过啊，不就不错。大地啊，先过，8条来啦，8条来啦，来个一个300好，怎啊？快带一300好不啦？300块不啦？300块不啦？哦，300不啦？哦。哇，300好不啦？300块不啦？哦。啊，我是什么鱼啊？哦，鱼尾好来，鱼尾比较不错。啊，要吃贵下巴，贵下巴。哦，那贵下巴哦。给看不起了，贵下巴啦。这等于哦，你要自己找一个，还有他的这里走的贵下巴，这什么鱼啊？啊，有1000了，我来有1000个嘛。哦，有1000了，还是贵下巴，多还7包那个鱼宝，7包啦，7包。哦，这有1000包过来，这边中啦。哦，7包后面了，有1000了，这个3倍东西是吧？我看看，这样7块啊，7块多啊，挺完了。现在这2包啦，200块钱，买2包啦，今天买2包啦。冰箱放不下哟，好啦，最后1包，1包100块，最后1包啦。哦，最后1包都来了，好啦，现在1包，哦，来1包100块，100块。哦，来过，哦，来100块，来2包100，哦，都是干的。哦，1包海菜呀，来7块1包100，对啊，一定要从贵条啊，离婚啦，100好无人来哦，100块来下来，哦来7块，100好过人来，100块，最后4个人可以100，无人来哦，100块无人来哦，我2块，贵拢是300咯，哦，300，好多300好。对，哦，5块来，来个3块了，快哦，不要钱，平常不吃完，快，哇，好点过来就行了，8好。啊，要吃鱼啊！哦，对啊，好算。啊，地主拢无人来，地主来老的，要贵下巴啦。哦，贵下，这个贵下巴，贵下巴啦，这个好用，用这类东西。哦，这样你啊，不讲你讲他，你不要去。